为了防止家暴事件发生，花莲县秀林乡部落交流协会长期在各个部落大力宣导，让族人了解家暴带来的伤害，并且寻求协助管道。经过6年多的宣导，家暴的案件逐年减少了，在协会努力之下，营造快乐幸福的家园。120年度同心防暴亲子初级活动，并且在集美村多功能聚会所扩大办理。县府北区服务中心副主任县议员陈美莲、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陆燕玲、县民代表白静文、集美村长田广珍、物理法办公室助理田清贤、县府社会处社工科长等贵宾前来参加。花莲县部落教育协会理事长曾秀仁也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让活动办理圆满。其实我们秀林乡部落教育协会，我们从106年就开始推动社区的秀林乡的防暴哈。那防暴这区块呢，我上次去社工科听过了哈，听了一下，我蛮感动的啦哈。听说我们秀林乡哈，我们的防暴率已经有那个暴力的发生几率了哈，家暴不管性别还性侵。其实在这里几年的努力下来，真的有下降的指数哈。县议员陈美莲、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陆燕玲、乡民代表白静文、集美村长田广珍也肯定协会的努力。县府社会处社工科长也说明明年度的计划。针对的守护计划，就是要针对社区人潮多的地方，还有我们的学校，我们的孩子们，要让他知道如何保护自己。所以这个计划如果落实下去，我相信对我们性别暴力这一块一定有相当显著的改善。活动当中也安排许多的表演活动。花莲县秀林乡部落教育协会理事长曾秀莲表示，历经了6年多的时间前往秀林乡各部落宣导，成果可以说是相当的丰硕。未来协会也会秉持着理念进行宣导，来营造秀林乡成为快乐幸福的部落。记者庄永雄报道。